唱歌可能就是讲起来很简单，但是要做到确实是一个非常非常漫长的磨合的过程，就是因为是不是因为他每个人就是腔体的构造不一样？是啊，所以是这样。你要做，就还这句话就是说，你呢就是就是说要唱你自己，就是要这个老师呢，就是把你的这些就是实际上我就是老师，就是把我的潜在的能力特点，他就发挥，让我去开那儿开他每次都要问你感觉好吗？合适吗？不合适，好，咱们不这么去做，因为他就把你的潜力都给你挖出来，完了以后让你去感觉你觉得舒服，好，那咱们就这样走一段试试看看，弄，完了以后，比如说我要进这个腔体，进着我就呜的，哎，没办法，虚了就呜了。这就不自然了，你还得有音色，所以你说啊，你唱歌，你一句话两句话就这么唱，我说不清楚，因为我的过程就是这样，一句话说不清楚的过程，就是一个很漫长的慢慢磨合，就是慢慢调，一个字一个字的唱，一个音符一个音符的进腔体，跟呼吸搭配，慢慢去磨合。哎，所以呢，我今天唱歌就可能觉得比较自然什么，因为什么？我已经不会太多的还在那去想着，但是每一个新作品我唱它的时候，我是非常小心，还跟个小学1年级的孩子一样，其实也用不着那么去做，到为什么呢？我也怕，因为这就说因为我的第三只耳朵就是我的老师不在我身边，我不能随时就说哎，李老师我这不太舒服，我没处去说去，所以呢，我就。一个就跟小孩一样的，就是真是一个音符一个音符的，慢慢的把它平整就四平八稳的把它学会了，都弄好了，完了以后能琢磨多少琢磨多少，一定在上台之前，有可能我演一部戏，有可能我把这些自己都练会了，都弄好了以后，完了以后自己再加一点点，我觉得应该怎么处理，或者应该这情感怎么需要，这完了之后，有可能我一定要到老师那儿，完了以后，我们把这个事情从头到尾过一遍。到这老师说这进去了，那儿出去了，这儿磨合的不太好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地方因为你感情的需要，你可以让它白一点，但是你得回得来，就做这些工作，这些都做好了以后呢，我再去找一个，我在外边有一个就是。当然，我们也在这也搞音乐，就音乐上处理也搞。但是我们就找一个，就是我在外边有一个专家，这也是李经纬老师、沈翔老师，他们也是非常好的朋友，都互相听他们的课。他们讲 master class 的时候，他呢就是一个就是专门就是音乐作业，他对这歌剧的这个人物角色咱们就很熟悉，这样。所以像我们这样没有就说你到了演戏就到比如说。我们要演一部戏了，他说迪丽贝，你现在明年我们让你唱弄臣，所以你得这部戏你得学会了，没有说抱着谱子到歌剧院去找个钢琴伴奏，还在一个没有，你就回家自荐，等你到了歌剧院的时候，你已经就说音乐上各个方面已经滚瓜烂熟，你到歌剧院来干什么来了？排戏来了。那个时候你就不能还在那没唱下来，没不明白，那你就晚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这个时候呢，我去找这个，因为声音也捋得比较顺了，都搁进去了，而且自己对这作品呢已经不慌不张不忙了，就人家说是的时候，你有这个能力再进一步的去发挥，要不然你不熟，人说什么你就慌张的，你就听不进去，你就做不到。这时候呢，他就给我在音乐上给我处理，所以有些时候就也出现过这样的情况。我去演这个Richard Strauss 的这个 Ariadne of Naxos，汉语不知道怎么说，什么欢乐人间，你们怎么翻译的我不太清楚。那里头有个叫 Zerbinetta 的角色，对，完了以后我这个角色学了3年我才上台，在这之前人家老让我唱。我呢就不敢去，因为1个星期的排练我不敢去，因为我觉得演戏这种东西你必须你的明明白白有过5个星期的排练头一次，然后你可以到处去唱可以，尽管你音乐滚瓜烂熟了我都没敢，这需要了3年才去，结果人家不给我排戏，他们就以为我演过很多场了，就觉得因为什么就说你的准备工作做得非常好，所以以为人家你特会演了，就给那些有点问题的人去讲，我最后就问他们，我说。我怎么老了你不给我排戏啊？我说你是不是不需要啊？我说我从来没唱过这部戏。哎呦，他们就吃惊，就说我们以为你演过很多场了。这就说明什么呢？就是说就是说你提前我在那学了3年，在那磨合，就在那折腾。我在学校的时候，咱们这么说，在市场链算是不错的，出去那 Strauss 那个东西我就识谱就识了不知道多长时间就下不来，真的觉得很惭愧。知道吗？就说呢，唱歌最后又规范到很多东西，就说你要专业的去唱的话，就是说，就是
从第一步开始就要比较全面的都顾一点儿，从你的文化、个人的经历，就说就面比较广的走，哪怕慢点儿，这样呢到最后吃亏的不是你，像我们这样就吃过一定的亏，现在我也觉得就是学永无止境，因为到现在你想有些时候做出很多你想表现，但是因为你的能力有限，因为什么这个就不是技术就帮不了你了，因为这个时候你需要你的经历、你的渊博的知识去表现歌曲内容的时候，因为什么你好像理解也有点问题，或者还没有到那一步，就是最后比的时候。就是好坏，到最后就比艺术了，不是比技巧，要不然的话你就是叫人了。这个人你也可以听一听，哎呀，他这一首唱的多好，咯咯嘎嘎的一切都完了，回家睡觉就忘了。但是最抓人的是什么呢？是内容。所以有些时候人说，哎呀，这完了以后人走了，这3个月这声音还在这绕着，就打电话就跟我这么说，这就说明什么？就说我有一个非常好的老师，非常好的起头，就说一开始的时候就给我一步一个脚印，就说。就装这就把声音装到腔体的同时，别忘了音乐也在走。所以呢，到后来之后呢，就演了很多戏，舞台经验越丰富，这很多都是靠锻炼出来的嘛，是不是？慢慢，你的人生经历不同了，你对作品的理解就不一样了。所以有些时候呢，就是说我们唱了半天是为内容服务，所以叫唱什么像什么。比如说我唱一场音乐会，我这可以有亨德尔的歌曲一板一眼的唱，而且声音不能出这样的声音。完了以后唱一些意大利的歌曲，用很简单又去怎么去唱。完了以后唱一些比较 romance 艺术歌曲的时候又怎么唱。唱歌就是怎么唱，唱民歌的时候怎么去唱。他肯定他的要求都不一样，发声方法都会发生变化，但是呢，你的基本的东西在这儿，但是要为内容服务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你只有这样的，这才是我们最终的目的，不是我们弄好了一个非常好的发声方法，甭管用什么唱法，最后呢是你拿什么东西往这里套，不是这个要为那个服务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。